才是上人呢非常重要向世界来说法的一个法器，我们一定要为大爱台来募集心莲，帮助大爱台做最强的后盾。因为疫情的关系，那经济呢大家都有受到影响，所以呢大爱心莲呢不是那么样的好募，但是上人告诉我们只要有心就不难。这个师兄啊在菜市啊在卖100块的童装，常常孙仔咧火车开咧就来去外县市的菜市啊看有较好做无，结果啊三四点收单，算算的连鸡鸭味都无够，安尼伊嘛要好吃。我讲啊，上人说要借力使力呀、啊，就不费力呀、啊，哈，紧来去菜市啊倒招。伊讲安尼哦，哦倒摆徛咧，紧来搁去菜市啊招，一下晡招四类转啊。伊讲，好你家在，咱就去菜市啊讲啦。啊，那无人啊，唔知讲啥物叫做大爱心莲啊啦。我讲咱爱感恩，互因种福田，咱家己嘛结福缘，哈。啊，这个啊，咱今仔开始呀、啊，你爱呀、啊。这个市场当作是你的道场，逢人说慈济，一共被哦，安尼就有成就感呢哈。在过程中哦，有时候会遇到了一些瓶颈。美意师姐就是老话讲吼，啊，咱做对个代志，坚持做就好啊啦，免想遐济吼。我就又坚持吼，就努力，就拼死去磨吼，拼死去做。一挂咱的环保志工，伊就看我安尼一个一个安尼去磨，伊讲哎呦，遐辛苦着。免安尼，免安尼，无啦！伊叫我去找金主来管较紧啦吼。我来讲吼，大粒石头吼嘛爱有小粒石头来敬吼，再会稳吼。我不止吼，我是叫人来做，我家己吼我嘛先去做。都有人来讲啊，伊讲啊，你钱你来拢不爱摕，恁囝你拢要摕来捐助济啦。我来讲吼，我捌听过师父讲一句话哦、喔，伊讲吼，咱囡仔若有福吼。免爸母的财产啦，咱财产吼是五家共有，吼。我得来讲，我讲吼，咱都爱吼来做一个吼，行善积德吼，会当吼咱的德来润心吼，润心吼，爱会当荫家孙，这是上价值的。菩萨啦，真感恩嘛，是真欢喜，这是上好的说法，这就是福音啦。怎样讲点滴啦？也可以这样累积，似乎是真期待讲，唔是用钱吼，咱上重要是迄点心。我真期待讲，人人互因欢喜心，愿意付出，互大家人上重要做甲有感觉，感觉家己有做着，那付出呢，真正的。会当帮助到人，知影咱帮助伫倒位，做这事，恁大家真相信师父，相信师父讲点滴不漏，那都是呢为人间呐，哪里有苦，都有你的一滴，不管是量大量小，合合起来呢，量叫做大。大量啦、啊，可以轮接滚星。祝福你，小朋友，小朋友好棒棒哦！感恩你呢，写好多祝福语哦，感恩哦。虽然我不能帮助他们，但是我可以祝福他们。我们这次的捐款和写小卡片，帮助那些存活的人，加油打气。很单纯想说，希望能够尽一份力。那不过，我觉得这主要是。每个信众啊，听得都非常踊跃，发挥了相当大的安定的力量哦，就是把所有的会众哦，一点一滴的爱汇聚起来，然后在这一次的灾难的大功德海里面投入下来。我今麦过来用迄、那个旱季包、个菜包、啊笋的包，我的裙子哈、一直背一直背。咱们用微薄的力量哈、来召集更多的人哈、来参与这次的活动啊。我实在是吼，一滴一滴感恩，感恩有多多的菩萨，安尼来弘扬佛法，讲助者，大家人都已经知影，助者呢是佛教，佛教助者，联系起来，一旦联合起来，虽然呐、咱无伫咧做发挥，其实呢，
恁伫咧行动，那就是呢，在佛法中啦，迄个最纯真的佛陀出现人间一大事，教菩萨法，这种甲友情啦，师父一直要甲恁讲吼，咱家己盘点自己，哦，原来我也菩萨，原来我的生命真有价值，所以吼，咱呢很珍惜自己的慧命。那慧命呢，在污泥中而不染。虽然啦，咱知影讲吼，五种恶事，但是呢，咱伫这个恶事中啦，会当看到啦，人生苦难、烦恼偏多。但是呢，人生的苦难，咱有安尼群菩萨群啦，可以呢，大家人合合，咱呢持戒戒播出来，我们就可以随心啦，随心开始呢就帮忙，有诶呢，好处老啦，无定着咱。去甲伊看遐好，有个人呢，咱是去甲伊重建哦。有当时看到恁吼，山顶啦、偏僻的所在啦，嘛去买建材，嘛甲因重建起来啊。这种吼，付出无所求，这是慈济人的很大的特色，也是佛陀向咱教育呢。一段一精粹精髓，佛陀这是鼓励行菩萨法，及时呢众生有苦，及时给拔苦，给快乐安稳乐处。无量寂静就是安尼甲咱讲，还要强调恁吼，一定要读无量寂静。一定要读，把这无量义经呢读入心，吸入心处啦。无量义经，要记着吸入心处来，那就是生生世世，这个入精髓，咱来带无带什么来，去咱爱带去。大什么？大无量义精髓。其实呢，无量义经就是《法华经》。那《法华经》呢，这髓淬炼起来就是无量义经。无量义经呢，师父这当阵搁给淬炼起来，您再用唱的也好，哦，用笔的也很好。倒背如流啦，哦，这是吼、哦，让我足震撼，期待恁共修啊！不管老人、少年人啊，他们都会很喜欢，而且呢，迄、那个韵律很美。有时阵呐、啊，就是带动唱一下，这也就是度人方法。佛陀说。方便法门，这个是方便法门啊啦。但是呢，这个方便法啊，是这么一种精髓。不过呢，若无用心吼，唱算的吼，那就是没有什么，就是歌曲一条，吼，一定爱真正的吸入啦心水里。心脑水，所以这些真感恩，希望您吼好好的用心吼，那期待大家啦，我们也要向社会有心人，让他们呢有造福的好机会，不要求多，只要吼安尼他起一个欢喜心，无欢喜你不要强求他，吼。但是呢，让他欢喜，
随喜功德，这真的是造福哦。那培养他一份爱心，这个在佛法入灵根，好、哦、去教导众生，去同理心啦、啊。大家人讲同理心，迄、那个力啦，爱发爱入力来，这个在同理心哈、哦。啊，佛法啦、啊、入灵根都是付出。付出叫做布施，六道，六道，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智慧，佛法上重要就是四体六道。四体恁知吼？这四体法靠一灭道啊，吼、哦，那咱道是六个，六个行菩萨道吼的方向。所以请大家爱心用心。